第十节，正反八字，五成八拍。八拍，一二拍，左后45度撤左脚跟右脚 S 绕至左侧，三四拍，右后45度撤右脚跟左脚 S 绕至右侧，五六拍，左后45度撤左脚跟右脚 S 绕至左侧，七八拍，右后45度撤右脚跟左脚 S 绕至右侧。第二个八拍，一二拍，左前45度上左脚跟右脚 S 绕至左侧，三四拍，右前45度上右脚跟左脚 S 绕至右侧，五六拍，左前45度上左脚跟右脚 S 绕至左侧，七八拍，右前45度上右脚跟左脚 S 绕至右侧。第三四个八拍的动作与第一、二个八拍的动作相同。第五个八拍，一二拍，左脚开步 S 绕至左侧，三四拍，步行不变，逆时针立绕抛至左前上方，五六拍，步行不变，左手接球，七八拍，并左脚收势。